99加啥子了？妈妈，我早起来，我也是有点渴。宝贝圈儿，今买了个雪梨儿，就是那个那皮皮有点轻了哈。就是那种用刀削皮皮那种儿，是吧？白雪的雪，下雪的雪，你晓不晓得嘛？是要求多，哪个儿是啥子下雪的吃的嘛？那夏出太阳还可以吃嘞，下雪天吃。是现在的小娃儿读个1年级，不要好恼火呀。这是不是这种？这点好不好吃哦？我买了泡的那么才好吃嘛。这点和俺买那个点甜，两个这那个两个人甜。嘿，人家都说的，山猪吃不来细，看我看你还多会吃。那半个我喝点的得，这点买的甜的。你买好多斤啊？我哪没给我说好多斤哦？俺只给我说20块钱的。哎，你这个买东西的好少头。那你是不是脸皮有过？我都不好意思问他。一这贵呀，烧烤出来就完了。那泥儿要用点盐巴搓洗，你这个有点烦的。我他妈把我的办过来哈，你咋都不跟我说那个泥儿稀喊我一人给我累啊，他就给我办过来查。这好是基本常识，来，你帮我拿来，我要哈洗。是奶奶买门票哈，5角。天这些你看这吃奶了，快过去嘛。这个泥儿用盐巴搓的，就不需要削皮皮的，直接切成丝丝就可以了。那大那个，这2天就差不多停到客哈，飘到冷的家嘛是热的家，搞熬点这个秋梨膏来吃。你过来噻，就把它耍噻，把它擦起个屁股。嘿，你硬是恁有闲情逸致的在这读猪水嘛？你过去看到哈，小娃儿做作业嘛，看哈书嘛。切来这还是有一会儿咯。整个这个秋梨膏的时候切点姜丝。这2个罗汉果硬是买回来都不要烤好久的了，把这个面烂点儿，丢在这里一下啊。你喊我过去看到小娃儿读书，还有了5分钟，那2个小娃儿我去拿喊你回，外加鸡飞狗跳。这个话前头那句就适合于小娃儿啦，无需呐喊的；后头那句鸡飞狗跳就适合于你，晓不晓得啊？再切点红枣。我过去，我害怕我们不打，我这2个手控制不住，他说的叫天真把持不住。人家是看人家美女把持不住，你喊你看2个娃儿做作业呢，你搁这把持不住。再来点川贝粉粉，再红枣一下放。哎呀，宝丽圈儿，他也就买粒儿，我忘记跟你说，我头买冰糖的呀。你再进哈好不好？有泡头费我就马上就进，没得泡头费我就马上上楼进。搞快点家去买哟！哎呀，硬是的，你要睡瞌睡，我给你3分颜色，你要开燃放咯。哪个噻？搞快点哟！我一个打车。那了没？还想着有钱路。我看我都进，我到了，我快去给他打我的车。熬这泥儿的时候不晓加水的，熬到熬出很多水来。哎，冰糖那些就，我们问你买好多了，这随便挤几坨。哎，就加1坨冰糖就够了。我像是泡非常多泡进去买的货，你就加1坨碳吗？你非常常的泡进去买好多，我都加好多啊！哎，你看那泥儿都熬出好多水了。我是现在脱把口子给的是啥子效果？就是这么子的噻，这。杆儿都没得，光骨头。哎喂，山人慢慢说嘛就说噻，我说你还动手了，你还告一下看嘛，这绝对红啊！你拼去看，你碰到啥子还？滚 ！OK， 好嘞。你别把我猪儿哈子家，还老儿起来叫偷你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泥儿熬融啊，变成那个深色的了，就可以关火了。等它放凉啊来才挤，要不然多烫。把这稍微嫩一点的这个泥儿呢装在袋子头，把水挤出来。哎呀，刚刚装一袋，这个是好心点挤，还是把袋子挤爆的话，再把这挤出来的水呢熬起，才感觉没好多点儿的，差不多搅拌的话，那才不容易熬糊。这一点起丝丝了，再熬2-3分钟，差不多了。你在啥子？我们泡泡呀。好，要得，关火。这个秋梨膏的泡泡撒完过后不是很烫，就可以装瓶瓶了。这个装来瓶瓶的价格放冰箱头就要吃多久？哎呀，都出来呀，还有点酸甜的，都安逸这味道。先调点来给咱吃下来，等下吃饭热了也不得吃了这个。宝聪，出
出来喝点开水。这个是苦的。你比你上的点嘛，有点烫哦。可是哈，甜的。好像是我骗你啊，我会骗你吗？我上一下。有点烫，你吹都吹到了火嘛。对，这些单都是。妈妈，我也要看。你就是想喝那个水嘛，你也是有点渴。妈妈，这个好像街上卖的那个化的那个糖，然后弄来吃的那个的。那糖化是噻？一听没90加的，你也要喝哈？你只要酸鸡蛋锅，他就煮就吃。是个啥子味道？酸甜酸甜的。妈妈妈，你明天装点这水壶头嘛，我那个水壶头。我也想要。要的都可以满足你。关圈儿，对，来把这个划了，上锅的。我在屋头噻，这地位噻真的有点低的喽。我熬了恁久的，然后把锅的就多厚到我可细呀嘛。甜的。我有点害怕，我看过眼了。我还是都可以喝，就是有点甜，还多甜的。哎，吃不吃个？要吃了喽。洗个水。哎呀，哥快点哟，洗锅水。有洗锅水喝都不错喽，一天天弄点洗锅水给我喝看。咋喝点洗锅水，简直点浪费似的。是。